死亡就要降临了。哇，这狗头怎么长这样啊？什么？哇，好好看啊！哇，这皮肤你看。啊。我惊了，这皮肤好帅啊！你怎么没有那种黄色的？哇，这皮肤好帅啊！我的天。度过了许多岁月。这个明显比那个好看呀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这明显比那个好看呀。哇，这好帅呀！你天赋是不是没换？换了呀，旧征服者呀。考验我的耐心。太过了。狗头肯定征服者呀。那个呀。什么？灭之祸呀。征服者，征服者，征服者。你太多蓝剑了吧？对。全军出击。多打多兰盾怎么打呀？打诺手，多兰盾那回血有用吗？他抓到你一套，一层血都就没了。没有机会。对线我要跟他干的，我有这个打野帮我，牛奶跟我双排的，我出多兰盾对拼不厉害的，多兰剑对拼第一件第一装备。先去抗压就行了。老逼这样。First blood. 老诺手，我裂了。诺手没闪。有些事必须一直掩埋。我操！哎呀，难打呀，兄弟们，这对线感觉。老诺手，这是个老诺手，好吧，只能给你们这个信息。这波线不能进来，这波就不是特别亏。这波线如果让他进来了，这波就裂开了。诺手去了，小心哦。诺手没伤。我操，这给他回了一口满的。感觉出问题了，奶哥，这波兵线我也裂开了，怎么办？我只能拼了呀，我只能出这个装备了，干他了，我们两个兄弟。不然这把死定了，我们现在只能他妈终极恶心他。完了，好好的排位选个锤子的狗头，老子真的，哎，他妈的，给这诺手这英雄对象太难打了。存在着危险。越他越不了，越不了，副甲鞋。度万年如一日。完了，我感觉我他妈像上把那个武器，真的，看着补兵。
想杀我啊！你他妈想杀我！在那他妈的给我发跳舞，做动作。我不会生气的。是注定的。Shut down。这兵线不能放逸了，这兵线养着。这个逼他要拉我就能把我杀了，他才会拉我，你们知道吗？他刚刚拉我可以打我一波很痛很痛的一波，但他没有拉我。他要能杀我他才会拉我，他一定要平 A 起手他就可以杀我，只要给他打到平 A 起手我就没了他二速血。抓不了抓不了，现在抓不了六级了，只能我先苟着。你们知道出这个剑的好处是什么吗？出这个剑的好处就是补塔刀好补。现在可以抓，随便抓。这波勾引怎么说？完美。小诺手，我们还治不了你了，师傅。可以。走了，上路来就死，好吧，他你来他就死，现在开始。烦恼之物们最好在墓穴中沉睡。他刚交闪了吗？嗯，不知道，没看到。没事，干他可以。哎，别打车，别打车。啊，好。
OK。我操，这他妈也给你蹭到一层，我惊了。那不是我故意的。我操，我这 Q 伤害是真的低的恐怖了。我杀了我杀了四个人。妈的，这狗都打诺手没队友帮，是真杀不了。前期是真杀不了，没有任何角度可以杀他，没队友帮。劣势稍微大一点的话，他妈感觉队友帮都帮不了。晕了。但是一旦起来了，诺手就不用玩了呀。手上还有拉的，所以我交手，所以我交闪现了。嘿嘿，畜生你妈！爹他妈选个鳄鱼，把你的他妈屁股咬烂，跟老子犬哪一种？嘴臭的，我不道歉，拒绝道歉。这个皮先嘴臭的，想吃塔皮，哎，塔下站着不动。好，回了。为了恩赐，我愿意前往。没有黑暗，就没有破晓。潘森在哪？潘森回家了。啊，不是。他们的死亡降临了。
开啊。前面打的傻逼他妈出的装备都是对线的，一级刚才第一波刚才太伤了，还好还好，其实都还好。被割喉。他妈的还有个锤石，这个白种。啊，这闪现不该交了。嗯，我是闪现过去看到锤石的吧，应该。不要考验我的耐心。好了，可以的。这事儿永远都不会平息。他们不准备打这条火了。给他拿个红，我操，攀升有大，他妈的忘了。小伤，这波小伤。这波不该打那个魂，直接去打龙就好。无用，且垂死的星辰。
怎么说？男爵有没有想法？OK， 他们放了。打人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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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卡住了。可以追的。不追他，推他。云也没闪了，啊，好痛呀！多少移速？四百，我多少？四百一十五，你追个锤子追。不要这样追，跟他说。可以把尖了。也许苏瑞玛的衰落是注定的。你可以单吃他吧，应该。乌龟应该可以单吃，乌龟很脆的。火龙，火龙！拿来，我拿火。等他来吧。等他。哎，怎么说？其实正面团他们就解决可以，我 OK， 我带上。巨肉，狗头巨肉，巨肉。你带上。好，你知道我有多肉吗？现在。最好在冰雪中沉睡。上去了。
你猜得出来我多肉吗？而且我伤害一点都不低的，我有 Q 的情况下我还有240点攻击力，而且我还可以吃个红，对面谁被我粘到就直接秒杀。别急啊，别急，我操，我感觉有危险，我直接 TP 了，我准备直接 TP 了，我准备别急，别急，别急，不急不急，还是四一最好。四一他们零胜算，我一直盯着下路，一打起来我他妈马上 TP， 但最好别打，好吧？但是紧急措施还是要做的。我傻了，不是这紧急措施也他妈来不及啊！哎，完了。他妈的，这诺手的护甲也太高了吧！没有黑暗，没有不祥。我700个护甲。搞明白状况还是怎么地啊？不是来抓我，是没搞清楚状况是什么呀？我他妈不是吕布呀，你们三个站不了我呀，我是他妈的长山赵子龙。我开大之后，你知道有多肉吗？嗯，巨肉。哦，狗头的开大是增护甲通过抗慢慢长。对，但还。